最新消息还要关注国道三号南下竹田路段，最近的道路刨除重新铺设，结果施工清扫时候扬起了大片的尘土，导致呢一片的这烟雾弥漫，视线也很模糊。夸张的是，车辆呢经过之后，竟然就发现消失在一片尘烟当中，驾驶忍不住抱怨，真是太危险了。国道上尘土飞扬，前方道路一片模糊，车辆放慢速度开过去，车身竟然逐渐消失，连对向车道的视线也受到影响。国道三号南下竹田路段进行每年例行性的道路铺设，施工造成尘土弥漫，让驾驶人车开得心惊胆战。视线影响，如果没有稍微控制减速慢行的话，很容易发生那个事端啊。这个车速如果过快，可能会撞上去哦。施工路段刨出路面后，车道内侧停放工程车，前方一名工作人员拿着空压器喷除路面上细小微尘，没有清除干净的大量尘土因此扬起。他们在清扫的时候可能没有那么彻底，造成在后续在喷那个的时候有些烟雾的产生，造成行车的一个影响行车的一个安全。国道施工危害行车安全，高工局认定承包厂商没有依照 SOP 施工，已经违反契约，除了依法开罚，同时也将要求改善。记者林安平，屏东报道。